有做不到，只有意想不到。真是想不到！眼睛会骗人，我们眼睛所看到的东西就一定是真实的吗？戴耳机歌唱会跑调？什么？我跑调了吗？牛奶比冰水更解辣，同意是冰水解辣的猪肉。江西卫视联合中国科学技术馆和江西省科学技术协会全新打造的青少年科普节目《真是想不到》，我反驳我更偏了。每晚六点，奇趣上演。难道原始人也爱珠宝？讲科学不问先来后到，学知识让你意想不到。哈喽大家好，我是王震，欢迎收看由江西卫视和中国科学技术馆、江西省科学技术协会联合打造的科普节目《真是想不到》。欢迎大家。俗话说得好啊，这个人靠衣装，马靠鞍。我们人类呢，一直对于美和美的事物都有一种独特的追求。其实不仅是我们的现代人啊，我们的原始人也非常的爱美。早在几百万年前呢，我们的原始人呢就会佩戴很多漂亮特殊的珠宝首饰来飙升自己的颜值，是不是真是想不到？接下来就让我们有请今天的演讲嘉宾高原老师来给我们聊一聊原始人原来也爱美。同学们大家好，我是高原，你的疯狂科学导师。给我15分钟，我能给你一节生动的科学课。今天让我告诉你什么是真正的科学。说到原始人，首先高老师呀要解释一下，原始人呢是一个非常宽泛的概念。那么其实呢，纵观人类演化的历史有700多万年，经历了5个典型的阶段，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首先呢是最古老的，在距今700万年前，非洲就出现了我们人类的祖先，他们呢叫做地猿群，代表物种是乍得人。第二个阶段时间到了400万年，这个时候出现了一个类群叫南方古猿，代表的物种就是 Lucy。 第三个阶段我们到了距今250万年，出现了第三个类群，我们叫他们能人，代表物种是鲁道夫人。到了第四个阶段的时候呀，就是我们同学们非常熟悉的直立人阶段，代表的物种呢有非洲的匠人、欧洲的海德堡人，还有我们中国的北京猿人。而到了人类演化的第五个阶段呢，距今10万年到1万年，那个时候的古人类叫做智人，
代表物种呢就是山顶洞人和欧洲的尼安德特人，他们非常的高大威猛。科学家告诉我们，只有在第五个阶段，也就是智人阶段，我们人类才开始表现出对美的追求。人体装饰啊，一般分成了两大类。那么一类呢，就是直接用一些彩色的矿物啊、矿石啊，在身上、脸上画，或者呢进行纹身。第二种呢，不是直接在身上了，是在自然界当中搜集很多好玩、好看的东西，把它们做成了装饰品，佩戴在衣服或者身上，也可以起到装饰的效果。高老师啊，给大家拿来了四种非常珍贵的模拟制作最早装饰品的材料，我们一起看这边的实验台。第一种材料是石头。如果你认为智人最早用石头当原料做装饰品的，请举手。不多啊，只有两三个同学。第二件东西啊，我们来看一看，是贝壳。如果你认为智人是用贝壳当最开始的原料做装饰品的，请举手。哇，好多呀，好多同学啊。第三件物品啊，非常有意思，是一个鸵鸟蛋。那如果你觉得史前智人最早是用鸵鸟蛋做装饰品的，请举手。哎，也有一位、两位、三位。第四个东西呢比较小，我拿起来给大家看啊，是骨头。如果你认为史前智人是用骨头做原料的，请举手。啊，也很多啊。其实呀，科学家通过考古发现，世界上最早的装饰品是由贝壳制作出来的。这张照片呢，所展示的是科学家在以色列距今10万年前发现的最早的装饰品。那那个时候的智人呢，就用贝壳穿孔来做项链装饰自己。今天呀，我也把这些史前装饰品的复制品带来了，有两大类。那么一类呢叫做串珠，就是像项链一样，或者是单个的，或者是组合的，穿起来佩戴在身上，这是一类串珠。还有呢就是手串或手镯。我带来了三个类型的。第一个类型的是一个用鸵鸟蛋皮、用鸵鸟蛋片做的一个手串。好，还有一类，这个是复制的周口店的一串装饰品，这个模拟的是兽骨。兽骨还有一种材料，我们来看这个，它是典型的马的牙齿，马牙。那么大家想一想，这些非常非常漂亮的装饰品，它们仅仅是为了满足智人臭美的需求吗？或许也不是啊。接下来我们开始一个最有意思的环节，我现在要邀请原始人来到我的舞台上，请同学们当小专家，跟我一起来推测一下每段表演它还代表着装饰品的什么含义。想一想，那段表演反映了装饰品的
什么功能象征着什么呢？是表示求偶的作用，代表权力。那么装饰品呢？其中第一个重要的作用就是展示美丽，吸引配偶。好，那我们准备开始第二段表演，原始人来喽。那同学们脑洞大开，来想一想这段表演又象征着什么呢？他们刚刚是在交换东西，还有它是表示珍贵。其实科学家推测，装饰品还有礼物的功能，可以示好。好，那刚才呢同学们想得非常的到位，接下来倒数三个数，再次邀请原始人登台。三二权力，非常棒啊，很好。这个呢很简单，大家都看到了，他出来的时候就佩戴了华丽的装饰品，所以他的这些信服者都膜拜他，代表着一些权力。好，那我们继续欣赏下一段精彩的表演。我们不一样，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这段表演啊有点难，不知道同学们是不是捕捉到了他的信息。种族。好，我们给他鼓掌啊，非常非常好。其实呢，不同的装饰品就像身份证一样，那我是大熊部落的，那他是小鸡部落的，那如果发现我们的装饰品不一样，那我们就可以攻击开战。那如果发现我们的这个装饰品是一样的，我们就要保护自己的盟友，对不对？保护自己的人。我们要迎来最后一段精彩的表演了。看完这段表演，高老师的心情还是很沉重的，我想同学们也很沉重，因为他表演得非常好，好像已经告诉我们了装饰品的另外的功能和象征意义，代表了陪葬品。太棒了，给他掌声啊，非常聪明，同学说得很好啊。其实呢，根据考古学家的发现，在很多的古人类的埋葬的地方都发现了摆放精美的装饰品，所以装饰品呢，或许也象征着陪葬品，代表着亲人之间相互的怀念。希望同学们关注了解史前装饰品，让他们去带领大家不断探索神秘的史前世界。谢谢大家。真是想不到，一人类的演化历史经历了700万年，经历了5个典型的阶段，真是想不到。二，古人类最早用贝壳做装饰材料，真是想不到。三，原始人的装饰品主要功能吸引异性作为礼物，体现地位，随葬物品。